家午安，大家午安，谢谢你没有跟大家午安，Hello， 大家午安，我是新美茶叶小公主，然后今天非常开心啊，受邀好物联盟直播，对，就是来这边，大家都知道，这边就是都会专门推荐好物的。那今天这个中午的时间，大家吃饱了吗？还是正在吃饭啊？对啊，因为我们昨天从南部回来，所以今天睡比较晚，所以我们其实这一餐我就是变成吃早午餐啦。对啊，然后早午餐，我其实今天是因为我上一次去参加我同学的婚礼，所以我们就有带那个喜饼回来。那这个喜饼其实就变成我的早午餐了。对啊，可是可能有些人会觉得这样子吃好像太高糖类，可是有时候这些东西好像不吃，有些糖分的东西还是有存在的必要。所以其实像我早上我起来，我也不知道要吃什么，也是又刚回来，我就想说，好啦，不然就把这个蛋糕拿来吃好了。对，所以我今天的早午餐就是吃我同学的喜饼。Hello， 会长午安，会长吃饱了吗？会长吃饱了吗？你猜猜我今天要介绍什么好物？对啊，今天这个我要介绍的这个好物是我们家都很爱用的。对啊，然后这一波疫情，其实说真的，现在的疫情我觉得没有像去年那一波那么严重啦，大部分是轻症，可是还是要注意安全，因为其实尤其是像我的话，我比较不怕大人，我们家有2个小孩，而且都是一个好像一个快4岁，然后一个才1岁多而已。对啊，所以我会比较担忧的是我的小孩。会长早餐还没吃，起来吃早午餐啊。其实我早餐也还没吃啊，我刚刚有讲，我现在我就是早餐跟午餐一起吃。对啊，然后我还顺便，因为我早上我会习惯就是泡一杯我们家的红茶。对啊，这是我们家的红茶啦。对啊，有喝过应该都知道，我们家的红茶就是真的是泡久不会涩，所以其实像我早上起来，我就直接就是丢一个红茶包进去。对啊，然后就把它泡在那，因为我也不怕它涩掉。对啊，我们家的茶叶还蛮酷的，就是泡久不会涩啦，有喝过的朋友都知道。然后如果说谢谢好喝的茶，对啊，这应该是我们新美红茶的粉丝。对啊，别人的茶我不敢说，我们家自己的茶我是真的，我们家是还蛮用心在制造的，就是没有喷农药，然后不施化肥。嗨，花妈你好，我们家西西今天又陪我一起当我的小战友了。对啊，然后他就是我们有听到那个玻璃的声音，我等一下再来解答这是什么东西，而且它没有破哦。对，谢谢建议。对啊，我们家的茶就是它真的就是它是来自南投的台茶12号。对，然后比较多是做成金萱是清茶，可是我们家是想说把它全发酵看看，然后变成红茶，就意外的大家后来比较喜欢的是我们家的红茶啦。对啊，然后我会推出茶包，也是想说就是这样子，现在大家这样子很方便嘛，丢一个茶包进去泡着，然后就可以喝，然后随手喝到健康。对啊，不然其实现在物价上涨，外面一杯这样子红茶其实也不便宜耶。我上一次去像路易莎什么那个一杯这样也要60-70哎。对啊，所以其实有时候像现在疫情嘛，我们也有时候像我有小孩子，我就比较少出门，所以我就在家里面，有时候下午或者早上就是来一杯茶这样子，然后顺便暖暖胃啦。可是如果说就是有对咖啡因比较敏感的，其实不建议空腹直接喝。对，虽然说红茶它是比较没有那么伤胃啦，可是还是要小心。对啊，然后建议说都会加柠檬，
这个很懂喝哎。然后建议就是那个哈芒狗，它的那个果干跟果酱真的超厉害的。我女儿只要那个上一次我跟她买那个草莓酱，超夸张的。我女儿是吃优格也加，然后吃吐司也加，然后后来她连那个她有时候还会偷去打开，然后挖那个草莓酱直接来吃，因为她是草莓控，超级草莓控，所以我还蛮谢谢建议，就是有做那种健康的果酱让他们吃，因为我觉得现在市面上很多添加物，真的要找到这种没有防腐剂的真的很难呢。对，他就是直接吃，对啊，很有趣。我觉得小朋友好像小蜜也会直接吃，对不对？对，我觉得他们可以当好朋友哦。对啊，你也会，所以你也是小朋友。没有啦，其实好吃的东西真的会让人家欲罢不能。西西，这个 no， 等一下，你的饮料在这里。对啊，然后对酸酸的。然后我今天想要直接切入主题啦。其实我今天是因为我最近一直在看那个疫情的那个数字一直飙，然后我其实我觉得你说不紧张，我觉得是不可能，尤其是家里面有小孩。然后我昨天有看到一个比较让人家比较心疼的是，我昨天有看到。我昨天有看到一个新闻，是说那个新生儿染疫的那个，我觉得看得好心疼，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自己当妈妈以后，然后就会觉得啊，他好小哦，就是怎么就就是这样染疫了？其实我觉得，当然说大家最好是不要生病啦，然后当然说确诊我们就去面对，可是。因为我自己本职，可能很多人不认识我，我本职是一个癌症护理师，所以其实我会觉得，其实有时候有一些外来的疾病，对我们来说，其实就都是那种不可逆的那种，对身体是一个不可逆的伤害。所以其实平常哦，先不要害我笑，我先把这一趴讲完，我等一下来好好回答一下线上粉丝们的问题。对，就是呃，提升免疫力这件事，其实我觉得很重要，尤其是我以前是在癌症病房上班，所以其实我们有很多病人，其实大家很多不知道，其实癌症病人呢，他为什么打化疗之前要抽血？他其实就是要看看说他们的血球够不够。那血球其实跟免疫力是画上等号的。如果说他的血球是够的，他才有那个资本可以去打化疗。那其实打化疗，其实化疗大家都知道，其实癌细胞就是不好的细胞嘛。可是其实像化疗跟放疗，它不可能治疗只打到不好的细胞，所以它同时也会把好的细胞打掉，所以这就会造成就是病人后来打完，就是治疗完以后，他的那个免疫力会下降。所以有很多病人，我们有很多病人就是打完化疗以后，他是要必须保护性隔离。对，就是他不能跟外面接触，因为要保护他，因为他那时候他的免疫力是很低下，所以其实我在临床的时候，其实我就很在乎免疫力这件事。对，那我们也常会跟病人卫教说，你要如何提升免疫力？那其实很多大纲都很会讲，就是说什么吃饱啊，要吃得饱，睡得好，然后不要有烦恼什么，就是有些东西我觉得。我后来在临床上遇到了很多事，他们会觉得说，用讲其实都很容易，那怎么做？那我后来是到去年的时候，我是因缘际会说遇到鲈鱼精。对，我后来我有时候会发现说，有时候我们大家都知道说要吃得好、睡得好，可是像癌症病人，其实我觉得他们很辛苦的一点是，他们有时候其实味觉会改变。然后有时候常常吃东西会食不知味，他们都知道要吃，可是吃下去就很像人家说的味如嚼蜡。我觉得其实这样是很辛苦的，所以我那时候有时候看着病人，我也会一直想说，有没有什么东西是很好吃，还是什么让他们直接这样子很快速补充营养进去的。对，然后像这个鲈鱼精，我一开始接触，我是为了我大女儿。因为大家很多知道的是我大女儿，其实我在照顾我大女儿的路上，其实不容易啦，应该是说不容易，因为我小时候我那个老大他的状况就比较多，
他大概1岁2个月的时候就开刀了，然后胃口又很差，所以其实我那时候其实很焦急。后来我在去年的时候遇到这个东西，这个鲈鱼精以后，我就觉得天哪，这个东西怎么我没有早一点遇到它？对，因为我觉得当妈妈的都会，如果说小孩子生病，只要他愿意吃得下，我们都愿意给。然后我觉得像这个东西，这个鲈鱼精，它里面有添加像乳铁蛋白，然后它有维他命 C， 然后还有一些 B 群之类的，所以它等于是把很多的精华，就是用我们现在的高科技把它融为一体，那把它喝下去。那当然不是说喝了这个就完全不会感冒，因为我最近有遇到很多人都会有这个迷思说，哎，你就喝鲈鱼精啊，喝鲈鱼精怎么会感冒呢？什么的，其实还是会，只是说它可以提升免疫力。对，就是如果说有喜欢的，有没有人有喝过啊？有没有人喝过？对，我女儿现在是每天，像我刚刚要吃播，她就站在旁边一直喊，一直喊。对啊，我直接让我们家的小小的直播主来喝给大家看。西西，这个是什么？这个是什么？要喝吗？要不要喝？你要不要喝？他最近，我们家西西最近很有趣，很有趣。他是一个就是他有时候会有那个偶像包袱，喝喝吧。对啊，你看，我觉得小朋友的嘴巴不会骗人他们就是好喝的东西他才会入口。对，然后小蜜超爱喝，对，然后秀如姐说癌症病患食之无味，所以常常需要换吃的东西，这是真的对啊。嗨，怡璇，怡璇的小公主是指我还是我们家西西？我刚刚有看到上面有很多粉丝，就是说我总统好，对，这是一个小故事啊。我今天用不同的面貌来面对大家，因为我昨天就想说天气开始越来越热，然后其实我已经想剪短头发很久了。对，我觉得有时候剪短头发也比较轻松一点。就我昨天我的那个叫设计师，他就看着我的头发，然后就说：“小姐，你这个自然卷就是应该要烫一下哦，不然你会长得很像我们的总统。”对啊，我其实当下我不知道要回什么对啊，很有趣啊，我也不知道这个是包还是扁。对，短发比较年轻。其实我也是觉得说，其实有时候长头发有时候给人家有一种比较厚重的感觉，所以我就想说剪个短头发，然后让自己也比较轻松。因为在家里面带小朋友，说真的，有时候要去整理，真的是我自认为我是一个很懒的人啊，所以我才会想要用一些比较快速的方法补充自己的能量，包括就是在照顾上之类的。谢谢秀如姐，短发比较年轻。对啊，哦，怡璇说是我们家小公主。对啊，她最近就有点感冒了。好，没事没事。对啊，不知道大家都怎么就是提升自己的免疫力有没有人可以跟我说？像我的话，我现在我真的是用鲈鱼精啊。对啊，可是我以前其实不太相信这种保健食品因为我觉得我可以靠就是吃东西来补充。可是我后来发现，其实有时候忙啊，还是说你生病，第一是口感很重要，第二是就是根本就是有时候忙起来根本没办法说一次吃那么多东西啦。对，所以我后来有慢慢的就是说服自己说，其实有时候可以靠一些像保健食品或者是营养品来补充自己的体力。认真运动流汗，对不对？对，真的，其实真的运动也是必要的跟着护理师吃就对了。没有啦，其实就是我觉得护理师其实也是在成长因为其实像我自己的话，我以前在临床，你说我在照顾病人，可是其实我有时候也是，我都劝病人要吃，其实我自己有时候忙起来我也会忘记吃饭。
对，所以其实我也一直在提醒自己说，其实要照顾别人之前，自己的健康要先照顾好。对，其实我也还在练习这件事啊，我觉得大家可以一起练习。对啊，因为其实我们很多临床护理师其实也是很燃烧自己，然后去照顾别人，然后常常劝别人，可是套在自己身上的时候，其实不容易耶。我必须说，真的不容易啦。对，所以其实我后来是利用我孕假的时间，其实不断的也是在提醒自己，然后跟小孩子一起成长。对啊，我觉得有时候其实时间跟年龄的增长，真的有时候还是会有一些不一样的领悟啦。对啊，护理师也是要好好照顾自己，这是真的。因为像现在这样子，这波疫情其实护理师是一个不会失业的职业，可是他们其实像现在这波疫情上去，我们比较担心的是医疗量能。那医疗量能增加，其实会护理师医护的负担其实会加重啊。对啊，当然说我们都希望这一波疫情快点过。对，燃烧自己照顾别人。对，其实我觉得 NKC 大家像齐军会长、花妈，其实我也觉得你们也很燃烧自己照顾别人呢，我还蛮佩服你们的。对啊，跟你们致敬。其实大家一起加油啦。然后这一波疫情真的越来越严重，就是你说严重轻症比较多，可是真的是担心小朋友，所以我真的就是很推荐大家这个产品。那我之前有遇过很多人会觉得说，这个一个好像有点不是太便宜啦。对，可是我觉得你看你怎么取舍啦。当然说我并不是说我现在家里面自己多有钱，可是我会觉得如果说生病更不值得，生病我必须要用更多的钱来医治自己，尤其是像我是家里面的照顾者，我如果生病的小孩子怎么办？对，我会朝这个方向去想的话，我就会觉得，这个钱可能是有必要花的。那当然说每个人的选择不一样啊。那我也是希望说大家都健健康康的。你们有听到他说什么吗？他说多多，对他来说，他这个就是多多。培云姐说鲈鱼精也每天喝。对，其实像现在有时候这个也是一个习惯因为像我个人的话，我有时候我会用鲈鱼精来记录我跟小孩子之间的生活啦。这有时候也变成无形中变成我们家的自己的一种乐趣。对啊，我觉得大家可以找到一个自己的那种生活的方式。对啊，多多，对，多多。哦，秀茹姐也是每天给2个儿子喝，其他都不吃哦。对，因为我觉得这个口感真的很好像我们家老大晴晴也是，他一次回来每天都会跟我说，我还没喝我还没喝这样子，所以他就会自己要来喝。对，然后我觉得，当然说口感上小孩子真的不会骗人，你看他又要抢着要喝了。对啊，他从刚刚其实我要开播之前我就说等一下再喝，因为我还在忙。对啊，你站起来给大家看，好喝吗？好不好喝？好不好喝？这个是什么？这个是什么？多多，那么好喝吗？咕噜咕噜吗？你，对啊，面对镜头他有点害羞不知所措，他只知道他眼里只看得到他的鱼多多。对啊，好哦。对啊，然后其实我是还蛮希望这一波疫情快点过去，然后可以恢复正常的生活，因为我觉得现在大家其实当然说这波疫情让大家更重视自己的健康，我觉得没有不好，可是我还是会希望就是大家可以快点回归一些生活正常的生活啦。对啊，因为我觉得这波疫情影响了好多，不管是餐饮。然后还有很多的生活上其实都很多的不便利啊。对啊，还有大家身体都要照顾好。对啊，可以用任何自己的方式来照顾自己的身体啊。对啊，然后祝大家都平安健康，希望大家
都可以身体健康面对的每一天。对啊，然后如果说真的是不小心确诊，也不要害怕啦。对啊，因为我相信没有人愿意生病，然后只要我觉得不管面对任何事，只要说就是遇到了就去面对。对啊，就是没有什么大不了的。可是真的身体健康很重要，然后祝福大家都有美好的一天。对，然后我今天就是鲈鱼精推荐给大家，谢谢。好，拜拜。你拜拜嘞，起来，拜拜，拜拜。秀母姐，她其实有偶像包袱啦。好哦，谢谢会长。对啊，大家都要健康哦。然后明晨也要注意健康。你就是餐饮业也是直接面对接触客户的。对啊，好哦，怡璇拜拜，大家都要身体健康哦，拜拜。